示意图，作家在脸书揭开出版书籍内幕，并向有志成为作家的青年学子表示作家是个艰辛的职业。图 image 分享。出版一本书到底可以赚多少钱？作家黄大米在脸书以如果你想当作家为题，揭开作家出版的内幕以及成为作家后会面对的情况，并向有志成为作家的学子喊话。年轻的孩子，你的作家梦是很珍贵的，但这条路是很艰辛的。身为作家，除了自产自销还要自买。黄大米表示，询问过几个作家，大多会在书籍出版后砸个三五万元，又没有作者六折的折扣买自己的书，而他自己也花了万元买书。他表示，会出现在这样的情形，是因为出书后会想要分送给自己的亲朋好友，和大家分享自己的喜悦。再者，作者们都是出版的书籍为自己的小孩，既然都生了一个小孩，当然希望这孩子的表现能好一点，所以花一点补习费、购书费也是心甘情愿的。但实际上，卖出去的书一本只能赚到30元左右，因此大部分的作者其实都有一份正职的工作，然后利用下班剩余的时间来写书。黄大米表示，尽管写书的收入如此的微薄，但透过写书、出书也是在累积资历，不断的跟生命奋斗，在市场拼搏，也希望出书这个资历让我们未来多一点竞争力。黄大米也谈到，在台湾书市冷清的惨淡环境下，如果出版的书没有卖超过3000本，出版社从此不相往来，因为赔钱破解的东西，当然也不会再续约下一本书。但一本书有卖到3000本的话，不但出版社会愿意续约，还会拿到大约9万元的版税。他说，9万元听起来好像很多，但认真思考，一个作家不可能每个月都出一本书，最现实的是读者也不会每个月都买你的书，因此书与书之间几乎会有一到两年的空白期。一位作家要靠9万元撑过一年的时间是件非常困难的事情，因此黄大米建议想当作家的年轻孩子可以先去找份正职，之后边做边写，这样经济压力会比较小，且得失心也会比较小。在写作技巧方面，黄大米谦虚表示自己的技巧也不好，但他建议大家除了可以询问其他作家之外，多加强自身读写能力非常重要。他举例，为了磨练自己的文笔，他曾自愿请假不上班赚钱，花钱跑去参加映客文学营，只因为想要知道那些厉害的作家是如何增强写作功力，并试着从中学习一些进步的技巧。黄大米在文末向青年学子喊话，指年轻孩子作家梦很珍贵很艰辛，表示作家是个辛苦的职业，建议大家真的要先找份工作稳定经济，再来开始写作。我觉得成名不一定要趁早，吃饱有体力后慢慢来也可以。